手如干将，家道必昌。什么样的首相是天生富贵手？一个人是否能大富大贵，真的可以从手相得知。老话常说，手如干将，家道必昌。但如果手上的掌纹像干将的形状一样，通常被认为是与机智、灵敏等特质相关联。具有这种手掌术的人，通常具有较强的处事能力。这部分人内心都比较隐忍，充满冒险精神，敢于争先。他们会用客观的眼光看待一切麻烦和问题，并且有不怕的韧性困难。可能很多人好奇，为什么会把一个人的手比作干将？其实这是一种比较抽象的比喻，主要是用来形容一个人手部的握力比较有劲儿。有道是小小婴儿拳，凝神养肝气。中医认为，看一个人的手掌就能看出肝脏的健康问题。比如刚刚出生不久的婴儿会紧握拳头保护自身阳气，而人体大多数的疼痛都是阳气不足导致，所以五脏六腑就虚损的征兆时，手的握力也就不胜从前了。比如手如干将，家道必昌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一个人肝脏的阳气像干将重，那么具备这样身体素质和精神状态的人，不管做什么事都容易成。一来是因为肝脏的阳气越重，人的生命力越强；二来是因为这样的人不会轻易被情绪所，具备成大事者必备的心理素质。说到这儿，可能又会有人问，如果自己的手掌握拳无力，是不是阳气薄弱，很难具备源源不断的财气呢？其实想养成如干将一般的手相也不难，只需要常常练习握固这样独特的攥拳方法。此乃道教养生修炼中常用的一种手势，被广泛应用于各种养生功法当中，不仅有静心安神之效，更是对肝脏有独特的保护作用。老子中有言，吾若金牛而握固，把大拇指置于无名指的末端，然后包起来握拳，可以在修行的过程中回到自己的本。因为无名指的根部是肝经经过之地，可以抵御外来的邪气，所以握固有安魂定神、收摄精气、利肝的作用。经常修炼还能还精补脑，改善脑供氧不足状况。平时走路、看电视、闭目养神时都可以做。手如福龟，富贵何愁？老话常说，胖手抓财是真是假？大富大贵之人的手相有什么特殊之处？相书上说，手掌的纹路通常能表达出一个人的天资、性格、事业、财运走势和个人命运发展。本期视频带你深入了解最富贵的三种手相特征，教你自断吉凶不求人。手相预测是一种流传已久的文化现象，被视为一种解读命运、预测吉凶的重要方式。其历史可以追溯到古代文明时期。其中，如果一个人的手掌柔软有肉，手面凸起来如福龟一般，几乎看不到青筋和血管暴露，这就是所谓的福龟手成相。拥有此手的人，大多属于先天有福之，这部分人为人厚道，对人坦诚，往往能够得到贵人的帮助和支持，即便是和关系远的人也可以较自然的相处，从而获得更多的机会和资源。与此同时，具有福贵手的人，他们的个性是无拘无束、随心所欲，富有创造力和实践能力，适合从事政治、宗教、教育、演艺等与人群接触的行业，展现出来的魅力和实力往往也是霸气。除此之外，民间流传了这么一句话，男人手如棉，无钱也有钱，女人手如柴，无财也有财。也就是说，男人的手要像棉花一样多肉、白皙、丰满、柔软，这样就是赚钱的一把好手。女人的手要像枯枝一样，手指硬细、骨节可见，说明他们在事业方面的成就会有无限的潜力。具有这种手相的人，天生就是有钱人和富贵的人。譬如目前人气很高的影星黄轩，虽然他的五官精致、外形硬朗，但是却因手部的圆润备受舆论关注和无情的调侃。这高配的颜值和低配手可谓是极具反差萌。这样的情况或许在其他人看来是可笑的，但如馒头一般的手恰恰表示他财运很好，生活运势平稳，婚姻状况和个人命运是非常值得期待。而女子的手最好就是以瘦或者是以秀美为主，这样的人做事有主见，面面俱到，而且他们往往在艺术方面有很强的天赋，有自己的人生目标和规划，婚后在事业上还能起到帮夫的作用。这也是古代先民们在生活生产中总结出来的经验。什么样的手相是抓财手？看看您具备这样的手相吗？据蚂蚁神相记载，好的抓财手绝对不够存在任何漏财特征。如果一个人五个手指并拢无缝隙，那么这种人在生活中一般运气很好，福气也旺，而且财运很好，很擅长赚取金钱，即便是在生意场上遇到危险也能化险。反之，五个手指并拢起来，缝隙越宽，漏财就越严重。这样的人一般赚钱快，花钱更快。虽然不管从事什么样的职业都可以获得丰厚的收益，但是也会因为各种因素损失自己的财富。如果本人属于花钱大手大脚的类型，那么到了晚年很有可能会过得极为艰苦落伍。除此之外，在用手相预测个人命运和吉凶祸福的过程中，古人还发现手硬的人的确往往也是倔强、固执、不肯听劝的。这样的人无论是在生活中还是事业上都是不服输的性格，属于典型的不撞南墙不回头。虽然做事容易根筋，
但优点是家庭和睦，儿女孝顺。如果身边有一个管得住他的人，这部分人也是可以白手起家，后天获得财富的。而手软的人脾气往往比较圆滑，他们几乎很少主动跟人发生矛盾，具备很高的领导能力和决策能力。即便有什么不愉快，也都秉持着大事化小、小事化了的原则。这种人是极为少见的富贵两全之一，通常有比较理想的财运，事业发展的很顺利。而且这样的人往往拥有很强烈的事业野心和追求，不需要有人保驾护航也能取得很不错的成就。事实上，万事万物都有由生至消亡的过程。虽然首相预测的具体起源和历史并没有确切的记录，但是它却蕴含两仪三才之道，囊括五行命理之谜。而人也都一直生活在这既定的规律之中，甚至五脏六腑的健康与否也能从手中看出。其实古人对于财运的预测，更多的是对身体素质来侧面推敲的。毕竟健康才是一个人最宝贵的生命财富，这也恰恰说明了想要幸福与成功接踵而来，首先要多多关爱和保养自己的身体。